大家好，我是二哥，我今天在田里面捡螺丝哥。就这样的螺丝，我们这里叫田螺，那个水沟里蛮多。锅起来啊，哎呀，又那么红啊。他都说你难为。我就管。
快点换。啊，这个螺丝起的甜得很。那下午才弄完，那个螺丝泡几个小时吧。用小火慢慢焖才行。慢一碗，慢拿。我吃下。快点。